我想办法，我立刻想办法，我想办法，我想办法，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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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来我来。啊啊啊！下来，站过 我先帮你，石总，没关系，我可以。离我远点儿。我鸟啊，你乖啊，你让石总把你抓下来，然后你就会，你就……你闭嘴。嗯嗯 i <laughs> 我今天就要见到十一，我可不可以要一点十一的东西？村、啊、民，村明村明。啊、这个口琴、嗯，口琴是十一送我的。 哎呀，没想到这个鹅破坏力那么强，哎！我鸟，现在这鹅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大人，我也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是谁做的。哈。你还太年轻了，我跟你说，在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东西叫做脱毛膏。 将这个东西轻轻地在你的羽毛上滴上，你身上的羽毛就会一片一片地脱落，然后变成一只光秃秃的鸡。怎么样，怕了吧？是石茂，是石茂指使我的。石茂，皇天不负苦心人，我终于找到了元凶。说，你有什么话要说的吗？怎么可能是我？我会干那么无聊的事吗？肯定是他自己越狱了。 不是你吧？哎、啊，我娘我娘，你知道这个口琴对我来说有多重要吗？这可是十一的口琴啊！切，脑残粉。这是十一珍贵的东西，那我们做人呢，还是作恶呢，都要怀着一颗感恩的心嘛。那你现在，十一知道肯定会难过的。 你不许吃东西！啊，怎么办、啊？哎娜娜，下午开会的文件准备了吗？石总，气色不错呀，唇红齿白的，做保养了。说正事。啊，那个顾总回来了，在二楼会议室等你呢。顾总回来。了。啊 石总，这活我干不了了。啊！开场画面植入卫生巾广告，这是给我开玩笑吗？一部电影的开头有多重要，这不用我多说了吧？那是观众对咱们电影的第一印象。现在倒好，你们让观众走进电影院，把灯关了，踏踏实实想看咱们电影，然后看见四个字“八度空间”，干嘛呢？这是！不要急，不要急。导演，你先别激动，稍等我一下，我去了解情况。 坐一会儿，坐一会儿，坐一会儿。八度空间什么我都没听过，就这么走了？了解情况去了？了解什么情？况？不是他了解情况，哎，他。